侧踢腿。双手在胸前击掌，两臂伸直，在身两侧立掌，同时右转身，左脚上半部，脚尖点地，略上右脚，右手向上摆架，左掌摆置于右腋处，同时抬左脚向左侧上方踢起，两掌恢复，左腿落地后，重复以上踢腿动作。右侧踢腿与左侧踢腿相同，为方向相反。